何其灵妙也，虽未点睛，却已栩栩欲活。神女姐姐，巫师消遣罢了。就是这位神女为我做的衣裳，谢谢神女姐姐。原来你就是无双神女，你认得我？这般巧夺天宫之物，神光界只有一人可为，便是你，无双。神女谬赞。哦，快看！你很像我的一位故人。故人？在人间，我有这位故人相伴。如今虽已成神，也不过就是换个地方活着，仍觉孤苦清冷。以后无双常来陪陪你，说说话。这个送给姐姐。神水晶，此物极难寻得，你竟做成法器送我。收下它，就算是收下我这个妹妹了。谢谢你，无双妹妹。我不会伤害无双的，他和阿楚不一样。你有的选吗？你注定世事悲凉，为众厌弃。不必着急，你对我还有点用。记住，我成就大业，用智慧帮你去灭神行，永堕地狱。含怒誓死，效忠魔宗。